我的小朋友请进。来喽！啊，你的，好痛！医生，不要！我想叫到安尼是咧生囝，是咧挂嘴齿的啦。我到底是毋是有挂对口啦，够紧张的啦？啊，干我！医生你好，我是来看喙齿的，毋是来看药剂的哦。即摆是要叫我过去是吗？遐讲外口足侪医生拢会偷挽别人的药剂去卖，我等一个较犀利的。这个医生是会狗嘛，拢袂晓讲话哦。我有鸡。即摆是安怎？是咧海山小啦？不呀，伊要来挽我药剂啊啦，好气啊！啊亲！怎么了？看啥笑？袂听呢？中昼要食啥呢？啊，食泰国好啊。